麻将麻将，牌桌一放，大牌一抓，小牌一放。亲爱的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在视频的开头，我们继续给大家带来这么一道谜题分享。你能以最快的速度猜出来我们今天这道谜题它都听哪几张牌吗？猜出来的麻友记得在视频下方给我评论哦。现在我们就开始我们新一期的麻将技巧解说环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点点关注不迷路，主播带你去致富。今天呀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很多老司机都容易犯错的牌型。像这样的一手牌，我们应该打哪一张呢？老样子，我们先来拆解一下。饼子牌我们这边是4、5饼为一搭，一对6饼，这边是7、8、9的成牌。万子牌我们这边的话，3张2万搭成一搭克子，4、5万为一个两面搭，8、9万为一个边张搭。拆解到这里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这手牌又是靠庄一上听，我们没有对子。我相信有80%的麻友都会选择打掉这张6饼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打掉这个6饼对不对呢？打掉这张6饼，如果说我们摸来4、5万可以成对的话，那么我们就要听在卡7万的上面。然后大家还可以看一下，如果说我们没有摸来4、5万，摸来3、6、7万的话，我们就成了2副成牌，还要去听单调。所以这里正确的打法是什么呢？正确的打法应该是留下这张6饼，打掉这张9万，拆掉这个8、9万的边张搭。打掉9万的话，饼子牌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如果说我们摸来9饼的话，然后再摸来6饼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如果说6饼摸过来，我们再摸来7饼的话，这组牌我们拆掉8、9万之后，我们这边摸来3、6、9饼，或者是这张8万，我们都能够听这个3万和6万的两头听。或者说我们摸来3、6万的话，摸来3、6万的话，我们可以去听3、6、9饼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听牌速度是不是就大大增加了呢？所以我们这里正确的打法就是应该拆掉8、9万边张搭的这张9万。大家看明白了吗？现在就是我们的揭晓时刻。在视频开头，我给大家出了这样一道谜题。那么有没有麻友在5秒钟的时间内就猜出来我们这副手牌它听哪几张牌了呢？现在我就来给大家揭晓正确的答案。正确的答案，我们总共是可听3张牌，5万、6万和8万。那么我们就来分析一下。如果说我们将5、6、7万搭成一副成牌，6、7万为搭，一对7万作为我们的将头，这样的话我们可听的牌就是6、7万的两头听，5万和8万。那么第二种分解方式呢，我们将这张7万拿到这边来，3张7万搭成一搭克子，5、6、7万的成牌，这样的话我们可听的牌就是单调这张6万的将头。所以说这副手牌我们总共可听的牌有3张，5万、6万和8万。那么麻友，你们猜对了吗？
学会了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感谢大家的点赞、评论和转发。我们下期视频继续为大家更新更多的棋牌技巧解说，下期视频再见喽。